后来继续来看是这个，咱的台湾本土病例是真少，但是敢真正拢无迄种无症状的感染者藏伫个社区内咧。台北营总来完成着万人血清的调查，发现有11个人有带抗体，全台湾的阳性率5%。也就是讲，全台湾大约有11800人可能畏过新冠病毒。也毋过，指挥中心甲国内其他专家拢讲，这台北营总的研究根本伤过集中伫个都市，再加上有假阳性的可能，所以安尼来推估着台湾的阳性率并无适当。抽一工会提起验新冠病毒血清的抗体，想要讲，在防疫措施较好的台湾，某民众有这个抗体拍走。台北营总分别伫5月份、7月份检测门诊急诊20岁以上的病患民众，春来血液检体将近有15000人，其中有11人血清抗体是阳性，加算成的阳性率差不多是5%，也就是讲有11800个台湾人可能有抗体。这个报告伫10月份嘛发表伫国际期刊。它本身就有伪阳性的一个问题。第二个就是说，你所采取的样本是不是具有代表性？其他专家认为讲，台北营总伫都市样本伤过集中，无代表性，嘛无排除这人可能捌畏着新冠病毒，也是捌出国居家的检疫。另外，台湾本土的病例总共有55例，若是阳性率有5%，依照这个比例来算，应该已经爆发社区感染啊。我想这只是讨论啊，也不适宜把这个研究从这医学中心的研究，回推到整个全台的一个人数。台北荣总所做这个研究呢，那么有循正常的人体研究的规定，好，那么提具计划，经过伦理审查委员会审查通过。指挥中心甲专家拢认为讲，数字参考就好，无需要着惊，继续维持防疫新生活，就会使防止本土疫情的爆发。